哎，你知道吗？每一座森林其实都像一本活生生的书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一起来翻开这本最精彩的书，来聊聊台湾溪头森林里那些充满传奇故事的活宝藏。所以呀，你想过吗？一座森林到底能跟我们说些什么故事？它可不只是很多树聚在一起而已哦。它其实是历史、文化，还有我们生活的一个小小缩影。所以这一次呢，我们就要把溪头森林当成一本会走路、会呼吸的历史书。书里的每一棵树都是一个超精彩的章节，记录了台湾好多好多故事。好，那我们的旅程就从这座森林的灵魂人物开始吧。第一站我们要来拜见两位，可以说是森林里最神圣也最巨大的存在。没错，说到台湾的森林，尤其是溪头，你绝对不可能不知道这两位巨星，就是台湾扁柏跟红灰。他们不只是森林的门面而已哦，在我们的文化跟信仰里，他们的地位可是非常神圣的，而且各有各的专长。你看哦，这两个大块头个性完全不一样。台湾扁柏它的香味是那种淡淡的、很优雅的感觉，就像一个安静的守护者。所以啦，盖庙宇大殿那种庄严的地方，第一个就想到它。那红灰嘞，它的味道就完全相反，很浓，很有个性，而且木头又耐用，象征长寿嘛。所以要雕刻神明，用它就对了，绝对是顶级的选择。哇，你看这句话真的把他们的地位讲得太好了。你想想看，不管是变成庙里的柱子，还是我们拜的神像，闻到那个沉静的香味，是不是就好像，有座看不见的桥，把我们跟大自然连在一起了？真的会让人在很吵杂的世界里，突然找到一种平静的感觉。好，看完了神圣的代表，接下来我们来点实际的，来看看森林给了我们哪些超级实用的礼物。这些东西早就融入我们的生活里了。如果说会木是精神领袖，那孟宗族，我跟你说，他根本就是生活上的万事通，什么都能做。我们都知道溪头那片超有名的竹林，对吧？没错，主角就是他。孟宗族的一生真的是完全为了我们而活。你看哦，一开始是餐桌上超好吃的竹笋，长大一点变成可以帮我们挡风遮雨的竹亭，再来变成我们每天都在用的筷子篮子最厉害的是，连他生命走到尽头，烧成竹炭，还可以帮我们净化空气。你说这哪里只是一种植物，根本就是一条龙服务嘛。好，那如果我们需要的不是多功能，而是纯粹的硬度跟耐用呢？这时候，森林里的另外一位专家就要出场了，他就是青冈绿，他的招牌就是一个字：硬。你可能会想，到底有多硬啊？我跟你说，硬到可以拿来做斧头、锄头的握把。你想想看，那要多耐操？当然，做成地板也是超级耐磨。而且它烧出来的木炭品质也特别好，但它的好处还不止这样，它结的果实就是橡实，可是森林里松鼠山羌最重要的便当哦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把头抬起来往上看，来认识一下森林里那些高高在上的守护者，还有那些会散发迷人香味的树木。如果要说溪头森林里谁是国王，那绝对就是台湾山，没有之一。你看它那个树干又直又高，整个气势就不一样。所以大家给它一个外号，叫高山守护树，是不是超贴切的？60公尺，60公尺以上是什么概念差不多就是一栋20层楼那么高光是这个高度你就知道为什么叫它守护者了嘛，它根本就是森林里的摩天大楼，给了不知道多少鸟跟昆虫一个家。好，如果说台湾山代表的是高度跟力量，
那香山呢，它代表的就是香味，它的木头有种淡淡的清香，而且很神奇哦，它自己就会驱虫，所以以前的人盖房子就很喜欢用它来做梁柱跟墙壁，这样整个家都香香的，根本天然的空气清净机。OK，我们刚刚是一个一个认识这些森林里的居民，现在我们把镜头拉远一点，来看看他们是怎么一起合作，变成一个超复杂又超美的大家庭。你看，森林就像一场盛大的交响乐，每个成员都很重要，少一个都不行。比方说，茂密的玉山箭竹，它不只是竹子，它还是台湾黑熊躲藏跟休息的地方。然后楠树的叶子，你可能觉得没什么，但它可是珍贵的皇上凤蝶宝宝唯一指定的便当哦。还有枫香，它在秋天的时候用最美的颜色为这场交响乐画下最华丽的句点。你看，是不是每一个生命都跟别人紧紧绑在一起？好，在介绍下一位超级 VIP 之前，我们先来学一个词，叫做冰河结遗植物。听起来很难，对不对？其实很简单啦。简单说，它就是从冰河时期活到现在的活化石。你想想看，他看过的世界跟我们完全不一样诶。你没听错哦，在溪头就有这种活化石，它就是台湾榉木。它不只是活历史，它的木头又稳定又漂亮，所以是做那种高级家具跟乐器的首选材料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用榉木做成的大提琴拉出来的声音，搞不好还带着冰河时期的回音呢，是不是很酷？好啦，我们今天这趟森林之旅差不多要到终点咯。我们再来快速回顾一下今天认识的这几位个性都很鲜明的朋友们。来，这份导览员小抄，一句话帮你记住他们。台湾山就是盖房子的梁柱之王，红灰又耐用又香，神木代表；孟宗竹吃的用的什么都能包，万事通；青冈类硬度 No.1， 专能做工具握把；玉山箭竹是黑熊的家，还能保护土壤；最后榉木从冰河时期来的乐器大师，你看是不是很好记？所以说，今天我们就像是走进一座活的图书馆，读了好几个精彩的章节。但这座图书馆，它每天都还在写新的故事。那这就带出了一个问题：我们该怎么做才能好好保护它，让我们的孩子、孩子的孩子都还能继续读到这些这么棒的故事呢？这真的是我们需要一起思考的。